啦啦啦啦！哎呀！哦哦，我的腰啊！好像有位老爷爷受伤了，我得去帮他。哎呦！老爷爷，老爷爷，我来帮你，来。哦，啊，小姑娘，帮我扶到那边吧。哦，好，走吧。嗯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呦，来，慢点。小姑娘，我到了，谢谢你啊！不客气，不客气。你真是个善良的孩子，我要送你一份礼物。给。哇，好漂亮的小花呀！哦，它呀是幸运七色花，它能帮助你实现七个愿望呢。真的假的？不信你试试喽。七色花，七色花。我想要一件美丽的公主裙。哇，真的是公主裙，好漂亮，谢谢。哦，老爷爷呢？他不会是个老神仙吧？嗯，在哪呢？哇，马叔。月儿。嗯，马叔，你在找什么呀？月儿，我的钢铁侠头盔不见了，没有了它，我就成不了钢铁侠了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！让我来帮帮你吧。怎么帮？看好了，七色花，七色花，快帮马叔找到他的头盔吧！哇，谢谢月儿，我的头盔回来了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马叔现在终于变成钢铁侠了，不过我得先走了。拜拜拜拜。哇，好开心啊。主人为乐真的是太令人开心了。嗯，要不给自己来点奖励吧。七色花，七色花，快变出美味的甜甜圈吧。哇，看起来好好吃呀。嗯，蜘蛛侠，你怎么了？我肚子太饿了，所以爬不动，掉下来了。哎，刚好我有甜甜圈，你吃吧。哇，谢谢你。给。哇哦，我现在全身充满力量了。真的是太好了。谢谢你，我要走了。拜拜。有困难记得叫我。只剩四片花瓣了，我该许什么愿呢？地震啦！啊，吓死我了！我的房子！是谁的哭声呀？马里奥。马里奥，马里奥，你的房子怎么了？因为大地震，我的房子都塌了。你别哭，你别哭了，真的太可怜了，让我来帮帮你吧。怎么帮啊？七色花，七色花，快让马里奥的房子恢复原样吧。嘿嘿，我的房子修好了，好开心啊！嘿嘿，月儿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马里奥，我该回家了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哦，好开心。在山的那边，海的那边，有起蓝精灵。怎么回事？嘿。独角兽，你怎么了？月儿，我迷路了，你知道该怎么回大森林吗？大森林，我也不知道呀。哎，不过我给你许愿呀。七色花，七色花，让我们把独角兽送回家吧。哇，
不过这个大森林真的好漂亮呀。可是我该怎么回去呢？我的花瓣只剩最后两片了。七色花，七色花，麻烦你带我回家吧。嗯，终于回来了。可是我只剩最后一片花瓣了，我该许什么愿望呢？你怎么了？我曾经是排球运动员，可是两年前一场事故，我的手，我再也打不了排球了。我真的好想打排球。他好可怜呀，可是我只剩最后一片花瓣了。不行，我还是要帮他。七色花，七色花，让他恢复健康吧。哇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花瓣都没有了。嗨呀！老爷爷，又是你呀！今天呢，你用幸运七色花做了好多有意义的事情，所以我决定奖励你。奖励？看这里，翻你翻你呀！哇，太好了，我又可以许愿了。那你赶紧许愿吧。可是这次许什么愿望呢？有了！七色花，七色花，我希望所有的小番茄都可以天天开心，快乐长大。